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最近很多人感冒、咳嗽，甚至一咳就咳1个月、2个月、3个月的都有，还有一些严重的连晚上都一直在咳。全家人都被吵得不得安宁，根本就睡不好觉，各种打针吃药都不见效，而且还有了耐药性，吃什么药都不见效，吃药吃多了会很伤身体，于是也很多人找各种各样的偏方。老中医推荐用银耳这样吃，可以止咳化痰，对肺部有清肺、润肺、止咳化痰的作用。肺部干净了，嗓子舒服了，咳嗽也就自然停止了。做法和食材也特别的简单，我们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准备1小块的银耳，先提前泡发10分钟，然后用清水把它多清洗2遍。注意这个银耳的根部黄色部分要把它剪掉，然后清洗干净，再用剪刀把它剪碎。银耳它是属于药食同源的食材，味甘性平，归肺、胃、肾经，具有很好的滋阴、润肺、止咳化痰的作用。它可以缓解虚劳咳嗽、痰中带血等症状，特别适合慢性支气管炎、肺心病等患者食用。银耳可以清热润燥，对于肺热引起的咳嗽、咽干、咽痛等症状都有一定的治疗效果。银耳富含多种氨基酸和矿物质，它可以滋养肺脏，能够帮助肺部排毒，对于肺虚引起的干咳、气喘都有一定的帮助。银耳中的多糖类物质，它可以增强肺部的免疫力，能够促进痰液快速的排出，可以把肺部里面的痰液清除干净，有助于缓解咳嗽的症状、痰多的症状。另外，银耳中的多糖成分能够增强人体免疫力，经常吃的话，对于提高人体抵抗力它是有一定帮助的。女性朋友经常吃银耳还能够起到美容祛斑的作用，因为银耳富含天然性的胶质，再加上其滋阴的作用，经常吃可以润肤，并有去除脸部黄褐斑、雀斑等功效。接下来再准备2个马蹄，表面的泥土给它清洗干净，再去除马蹄皮。马蹄它不仅是一款美味多汁的水果，而且它还有很高的药用价值。马蹄它可以清肺化痰，马蹄甘寒，能够清肺热，又富含粘液质，具有生津润肺化痰的作用，既能够清化痰热，治疗肺热、咳嗽、咳吐黄连痰等症状，还能够润肠通便，因为马蹄所含的粗蛋白、淀粉能够促进大肠蠕动，所含的脂肪有滑肠通便的作用，它可以有效的缓解便秘的症状。糖尿病人也是可以食用马蹄的，因为它有止渴降糖的作用。马蹄的肉质嫩多汁，可治热病经伤口渴症，对于糖尿病有一定的辅助治疗作用。但是马蹄它是属于寒性食物，一次性不要过量食用，过量食用可能会导致肠胃不适。把马蹄皮消除干净，然后切成小块备用。接下来再来准备半个苹果，不需要去皮，把它清洗干净，去除果核，然后切成薄片。苹果是一种很常见的水果，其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维生素 A、果糖、膳食纤维、果胶、微量元素等营养成分。苹果的口感特别的爽脆可口，很多人都爱吃。吃苹果后可以为身体补充营养，还能够有效的化痰、清肺热。对于精神压力大、不良的生活习惯引起的肺热、咳嗽、有痰，都有很好的改善作用。肺的主要作用是提供人体的需要氧，促进呼吸系统运转，
长期抽烟、喝酒就容易让肺部受到感染，有可能会影响正常肺部功能，还会伴随着咳嗽、有痰、胸部闷胀等症状。所以经常抽烟喝酒的人，平时可以多吃一些苹果。苹果是入肺经，具有很好的润肺生津功效的。如果用苹果煮水喝、煲汤，都有助于改善肺热、咳嗽、热病、烦渴等等的症状。接下来再准备10克左右的百合，干百合要把它清洗干净，提前泡发半个小时。百合具有一定的药用价值，味甘性寒，归心经、肺经，能够很好的改善肺火旺盛引起的不适症状，其中也具有一定的润肺功效，可用来改善肺热引起的咳嗽。如果出现了持续咳嗽的症状，白天咳、晚上咳不得安宁，就可以食用一些百合，用来煲汤、泡水、煮粥都是非常的不错。再来准备3颗红枣，把它清洗干净。红枣含有丰富的抗氧化物质，如维生素 C 和黄酮，这些成分具有抗炎作用。如果肺部经常受到炎症影响，有痰液咳不出，红枣的抗炎作用就可以帮助减轻肺部炎症，促进康复。红枣被传统中医用来治疗咳嗽和其他的肺部疾病，含有天然的糖分和粘液物质，它可以起到润肺止咳的作用，能够缓解干燥咳嗽和咳痰困难等症状。在日常生活中，经常暴露在空气污染、二手烟和其他各种有害物质中，红枣被认为具有清肺毒的功效。我们每天吃上3到5颗红枣，可以帮助净化肺部，并排出体内有毒的物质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锅中，然后再往里面加入1小块的老冰糖。冰糖对肺部也有很好的滋润作用的。然后再加入多一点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上40分钟，最好把银耳的胶质煮出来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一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的睡不着觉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。时间到后，我们的银耳汤就煮好啦，像这样就可以关火装入碗中，直接开吃啦。这道汤不仅可以润肺止咳，还可以帮助我们清除肺部的毒素与垃圾，还有积累的痰液。肺部干净了，咳嗽自然就好啦。尤其是对于久咳不愈、咳嗽痰多、支气管炎的这些疾病都有很好的调理作用。如果您也正在被咳嗽折磨的话，不妨可以试试哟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